如果你的直觉告诉你这个人不对劲，一定要赶紧离开，或许真的能救自己一命。楼下的流浪猫又开始叫了，它们总是会在半夜吵醒我，那哀嚎声就像小孩子在哭一样。也是怪了，为什么这声音总是从我家楼下传来？我很少敢在这个时候开窗，原本温馨的小区在昏暗的路灯下显得十分压抑。忽然一声猫叫声又传了过来，那声音离我很近，就好像是从我隔壁传来的。隔壁什么时候开始养猫了？那叫声断断续续的，每一次都显得有气无力，这让我更加烦躁。但好在楼下经过了一辆摩托车，打断了他们的叫声。可让我没想到的是，隔壁的猫依然还在叫个不停。原本小区里的野猫就吵得让人不得安宁，现在隔壁也跟着凑起热闹。我实在忍不住了，黑着脸敲响了隔壁的房门。开门的是一个我从没见过的男人，但我看到他的第一眼就感觉浑身不舒服。他只探出半个头，见到我之后他也不说话，眼睛就一直直勾勾地盯着我。他怪异的样子硬生生让我把准备好的狠话都憋了回去。可猫叫声还在继续，最终我硬着头皮提醒了他一声，但没想到那个男人并没有理我，只是砰的一声把门重重地关上。这人是怎么回事？还没等我反应过来，他家突然传来了一声极为凄惨的猫叫声，紧接着那声音就消失得无影无踪。瞬间我的心里咯噔一下，虽然不知道他干了什么，但是那声音听着就让人瘆得慌。那个男人绝对有问题，这种不好的预感越来越强烈，我赶忙拨打了报警电话，随后锁好房门，好去闺蜜家住了几天。直到有天我翻看新闻的时候才发现，我家隔壁竟然发生了惨烈的凶杀案，凶手已被抓获，而我那天看到的就是他。如果你半夜听到敲门声，随后又收到了爸爸的短信说他忘记带钥匙，你会去开门吗？单亲家庭长大的我，从小的性格就比较含蓄内向，所以20好几了也一直单身。这天闺蜜小美分享一个相亲交友软件，并且不断安利我，上面很多同城单身青年，她最近在上面聊得火热，我便也想尝试下。安装注册后，简单填写了信息，便开始和几个男孩子聊了起来。但隔天晚上我就遇到了惊心动魄的事。晚上爸爸出去应酬了，所以我就一个人在家。我洗了个澡后，舒服地窝在沙发上追综艺，突然身边的手机响了，来电显示是爸爸。他不是在喝酒吗？这么快就回来了？正当我疑惑，还没来得及接起电话，电话就挂了，随后就是一条短信：开下门，爸爸没带钥匙。此时门外响起了敲门声，就在我起身准备去开门的时候，突然感觉哪里不对。我明明记得爸爸走的时候，他从鞋柜上拿了钥匙。我走到门口，爸，是你吗？没有人回应。出于警惕，我趴在门上，透过门檐往外看去，因为楼道里的灯光比较昏暗，模糊间好像有个人影快速躲过去。爸，你回来了。回应我的只有急促的敲门声，我的心突突的跳，后背也冒出冷汗。没想太多，我赶忙拿出手机给爸爸拨了过去。门外确实响起了手机铃声，但奇怪的是一直没人接听。我再次透过门眼看去，外面的人好像被惊到了一样，快速地向楼下跑去，铃声也渐行渐远。突然电话接通了，可还没等我开口说话，电话那头就响起了爸爸的声音：我楼下的车灯忘关了，你帮爸爸先把门打开，我一会儿就回来。电话便挂断了。虽然有些奇怪，但好在听到了爸爸的声音，我也安心了很多，便索性把门虚掩地打开了一条缝，转身就准备继续窝着追踪。这时电话又响了，是爸爸拨打的微信电话。我有些不耐烦地接起来：爸，又干嘛呀？小可，帮我喊个代驾，我喝酒没办法开车了。听到这我汗毛竖起，我爸还没到家，那楼下那个是谁？此时楼下传来了急促的脚步声，我吓得面色苍白，在人影快到门口的时候，以最快的速度把门反锁了。门外的人好像急了，疯狂地拍打着门：爸，家里进来人了。电话那头的爸爸显然非常着急：小可，你躲起来，爸爸这就回去，快打电话报警。因为腿软，我坐在了地上，我从来没遇到这么可怕的事情，眼泪也不自觉地流了下来。我颤抖地拨打着报警电话。此时门外的人好似听到我报警了，便不再敲门了。安静了好一会儿，门外响起了钥匙开门的声音，是爸爸。
他通红的眼睛满眼都是紧张，汗水也浸透了上衣，左脚的鞋子也不见了。可想而知，这个喝多的小老头是怎么赶回来的。我抱着爸爸放声哭了起来。根据警方后续调查，这是一个拐卖团伙。我下载的软件能获取到手机的通讯录、位置信息，甚至我相册里的内容。找到地址后，又把我通讯录里的爸爸改成了他们的电话，又通过相册里我录制爸爸的视频，把声音处理成他的音色，目的就是拐卖无知的少女，更甚至贩卖受害者器官。之后，在我得知闺蜜小美已经遇害了时，我痛哭不已，并有些后怕。如果那天晚上爸爸没有及时打电话过来，后果真的难以想象。经过此事，我再也不敢随便安装不知名的软件了。如果每到半夜你都能听到门外有奇怪的敲门声，你会怎么办？周五晚上，我很早就睡了，但由于我睡眠很浅，再加上房子隔音效果也很差，半睡半醒之间，我就一直听到外面有人在不停地上下楼，脚步声非常有节奏，从2楼上到我住的3楼，停了有10几秒钟，然后再上到4楼，到了4楼，脚步声会突然消失，但是没过一会儿，那个人就会再下来，就这样来回的走动。我心里有点害怕，但想了想，那个人毕竟是在外面，我门都锁了，他就算有什么企图也一定进不来。我不断地安慰着自己。此时我已经毫无睡意，躺在床上一直听着外面的动静。那个脚步声持续了将近有1个小时，就在我几乎快要崩溃的时候，外面的脚步声突然停止了。还没等我缓一口气，门外传来了一阵敲门声，我吓得一下子坐了起来，汗毛直立，犹豫了半晌。我悄悄打开了卧室的门，望着门口，竖起了耳朵仔细听了听，直到发现他敲的是对面的门，我这才松了一口气。对面都没人住，那人敲一会儿就走了吧？就这样，我一直站在卧室门口等着外面的人走掉，僵持了10分钟，这个敲门声依然没有停止，而且每次拍门间隔的时间几乎都一样。我看了一眼手机，已经是凌晨2点。我挠了挠头，如果再这样敲下去，我就不用睡了。嘟囔间，我鼓起勇气走到了门口，趴在猫眼上看了过去，只见一个身穿黑长裙的女人站在对面，伸着手不停地在拍打着门，她的姿势非常僵硬。我隐约觉得这女人身上有一个地方很奇怪，但是具体哪个地方我又说不上来。就在我疑惑的时候，那个女人终于停止了敲门，再仔细看时，人已经消失在了楼道。我悬着的心放了下来，终于走了，这下应该可以好好睡觉了。但我没想到的是，第2天晚上，昨天的脚步声再次响起。没过一会儿，那个女人又开始敲门，又一次被半夜吵醒的我特别生气。一看手机，又是凌晨2点，我皱了皱眉。要是每天晚上都这样，那以后就别想睡个安稳觉了。我冲到了门口，隔着门对女人喊道：“大半夜的还让不让人睡觉？”喊过以后，我就趴在猫眼上观察着外面的情况。那个女人就像没听到一样，依然还在敲着门。这女人怎么回事？没睡好的烦躁感突然压过了心底的恐惧，心一横，我直接打开了门。你要再敲门，我现在就报警，你这属于扰民，知道吗？说完以后，那个女人确实不再敲门，但依旧没有说话，甚至没有转身，只是站在那里一动不动。在这短短10几秒间，我仔细地观察了一下这个女人，穿的衣服没有问题，头发和脚也没有问题，但是她的手臂却很奇怪，明明衣服没有袖子，但整条手臂却是黑色的。想到这里，我突然后悔自己的莽撞，恐惧席卷了我的神经，我赶紧伸手想要把门关上，但就在关门的时候，女人突然转过身，咧着嘴就朝着我扑了过来，还伸出一只手想要把住我的门。我害怕的浑身颤抖，咬紧牙关，用最快的速度有惊无险的把门给关上了。关上以后就马上反锁了门，这个女人也没了动静。我瘫坐在地上，吓得面色苍白，我不知道她是已经走了还是站在外面，我不敢去看猫眼。缓了一会儿后，我拿出手机就赶紧报了警。警察来了以后，女人已经不见了。录完笔录后，警察就走了。折腾了一夜，我都没有再睡着，这得亏今天也不上班。早上8点左右，就在我准备补觉的时候，电话突然响了起来，是房东。他大早上的打我电话干什么？按了接听键，就听到房东抱怨的声音：“哎呀，小新啊，这点事儿你咋就报警了呢？”啊，什么事儿啊？一宿没睡，我脑子都有些懵，反应过来才知道他说的是那个女人。听房东说了之后，我才知道我的对面以前住着一对夫妻，后来男人在外面认识了一个女人，而这个女人也不知道男方已经结婚。没过多久，这件事就被男人的老婆发现。这男人老婆也是挺狠的，直接拿着一瓶硫酸就找到女人的家里。最后的结果可想而知，男方的老婆被抓走，而女人面部毁容，重度烧伤，又被男方抛弃。后来就精神失常，隔三差五的去找男方，但是没想到的是，男方早已经搬走，没了音讯。本楼禁止发出超过55分贝的噪音，违者即处死。我一脸疑惑地看着消息，心里泛起了嘀咕：谁这么无聊，搞这种恶作剧？可当我看清发照片的人，整个人突然愣住了。怎么是楼长老梁？老梁50多岁，一副老干部的形象，从来不爱开玩笑。难道他的手机被盗了？还没等我发消息询问，一条群公告又弹了出来。
为保证各位业主的人身安全，请务必遵守规则。此时业主群里炸开了锅，不是吧？这是搞事情呀？谁这么无聊？这种无脑的消息你们也信？一看就是假的。有的人就喜欢兴风作浪，无中生有，就是吃饱了撑的没事干。我自己出钱买的房，别人管不着，又搞了新花招来整我们，也太小儿科了吧？嫌吵就搬出去住，整天想这些花花肠子，就是闲的。看着402两口子的霸道发言，我无奈地叹了一口气。402夫妻俩经常吵架，每次闹出的动静都很大，像拆家一般，特别扰民。起初有邻居去楼长那里反映过情况，老梁委婉地提醒过二人，可对方不仅不领情，还说他是嫌吃萝卜淡操心，所以他可能认为这条消息是我们合伙骗他。我可没骗人，老梁应该是被盗号了，像他那种一本正经的人不可能开这种玩笑。切，那可说不准，万一他转性了呢？大爷，知人知面不知心啊！501发的是语音，声音很大，周遭还有刺耳的音乐，我心头一惊，这肯定超过55分贝了。我住在501楼下，出于好心，我私信提醒他小点声。501秒回了一个无语的表情，以示不屑。可下一秒，501撕心裂肺的歌声响起，我心头一颤，莫名的紧张。1分钟、2分钟、3分钟过去了。楼上的歌声一直在持续，看来真是恶作剧。与此同时，402的争吵和摔大声也钻进我的耳朵，这才是常态吗？我暗暗想着，此时的嘈杂声不如以往刺耳，反而让我有种说不出来的感觉。我悬着的心刚想放下来，可就在下一秒，一声尖叫传来，嘈杂的声音戛然而止。我吓得打了一个寒战，整栋楼瞬间变得一片寂静，仿佛只剩下我一个人。有人听到声音了吗？我手抖地在群里发了消息询问，然而却没有任何人回复我。我胆子向来比较大，但此刻我也根本不敢发出任何声响。可又过了一会儿，外面依旧没有任何响动，群里也寂静无声。犹豫半晌，我作死般的悄悄打开房门看去，楼道里也是一片寂静，时明时暗的灯泡让原本非常熟悉的楼道变得非常诡异，真的一点声音都没有。我吓得立马缩回了头，但也不忘了轻轻将门关上。手机提示音再次响起，是楼长在群里发了一张照片，嫣红的血浸染了破碎的窗户。402和501违反规则，已处理完毕。我的身体像结了冰，脑袋一片空白。又一条消息将我无情地拉回现实。刺激吗？下一个就轮到你。我悚然一惊，浑身汗毛炸起。我明明没有发出声响，那他为什么来找我？下一秒，门外响起敲门声，我的心一沉，毛骨悚然地看向猫眼，正是楼长一脸鬼笑地提着一把刀。冷汗湿透了我的衣裳，我死死捂住嘴巴，顺手捏住了身侧的凳子，做好了最坏的打算。不知过了多久，敲门声终于停了下来。我仔细听了好一会，门外确实一点声音都没有。难道他走了？又等待了片刻，就在我以为自己安全了的时候，手机又收到了消息，屏幕上出现了2个字：回头。我后背已经瞬间湿透，这是4楼，人要进来只能走门，他肯定在吓唬我。我眼角的余光瞥见窗户，上面似乎有什么东西，我机械地转过头，一张惨白的脸正悄无声息地贴在玻璃上看着我，我两眼一黑晕了过去。小冉，小冉，再次睁开眼睛，老公一脸担忧地看着我。回想起刚才一直重复的噩梦，现实的老梁家就是住在502，家里还有一位老母亲，她是个很好说话的人，对业主几乎有求必应。然而他的善良却成了伤害自己的利器。老梁的妈妈有很严重的心脏病，怕响动更怕刺激，老梁多次交涉未果，直到3个月后，老梁的妈妈病情加重，老梁再次和他们交涉，换来的却是变本加厉。402和501一如既往的嘈杂，甚至是为了报复，比以往更大声。妈妈离世后，老梁一直走不出来，觉得402和501是间接的杀人凶手，于是对他们痛下杀手。而我意外地目睹了作案过程，老梁因为犯罪被抓了，可这场噩梦般的场景一直在我的梦中挥散不去。我想不清楚为什么那些曾经因为发出噪音会在群里道歉的邻居，现在却变得如此的蛮横自我。当初如果大家多互相谅解，是不是就不会产生这样的不幸了？我躲在被窝里不停地发抖，如果当时我没有回复那个字条，或许就不会发生这种事了。起初我的门上只有一张纸条：你好，可以和你交个朋友吗？是可爱的水彩笔字迹，而且纸条的位置很低，一看就是个子不高的小朋友画的。我不忍心泼灭一个小朋友的热情，便在纸条上写了一个好呀。可第2天，我在扔垃圾的时候发现门上又多了一个新的纸条：我好喜欢你的味道，可以让我闻闻吗？
这句话简直让我反感至极，就像吃到一口烂苹果一样的恶心。这显然不会是小朋友能说出来的话。我环顾了下走廊，可并没有看到任何人，就想着先问问邻居。我这一层一共有3户，502压根就没住人，只有503住着孙大娘。想了想，我敲了敲孙大娘的房门，准备询问她有关纸条的事情。纸条？还有人跟你交朋友？就看看你门口的垃圾，放臭了都不知道扔，邋遢死了！挤开挤开，别敲我家门！看孙大娘的样子，她确实不知道，但她说话也太难听了。不是就不是呗，扔垃圾碍着你了。我生气的一把扯下纸条，回家后我就把它撕了个粉碎。可隔天下班回家时，我发现门上又被贴上了纸条，这次的位置比之前高了不少，甚至挡住了门上的猫眼。你怎么没回复我，还把纸条撕碎了？我看着门上的话，一股寒意袭上心头。他是怎么知道的？纸条明明是我回家后才撕碎的。我赶忙跑进了屋，给保安室打去了电话。喂，你好，我是咱们小区的业主，我家门上总是有莫名其妙的纸条，您快过来看看。好。保安答应得非常爽快，我瞬间松了口气，可总觉得似乎遗漏了什么，心里隐隐有些不安。没过一会儿，保安就到了，我立马打开房门，保安急急忙忙地询问着我具体的情况。可说着说着，我突然意识到刚刚被我遗漏的事。我明明没有在电话里告诉保安具体的门牌号，他是怎么知道的？我警惕地盯着保安，他依旧在分析着。小姑娘，你大概率是让人盯上了，这个人很了解你的生活作息啊。我小心翼翼地握紧了门把手。前2天巡逻的时候，我就看到了这个纸条，当时我还纳闷。他依旧在滔滔不绝地分析着，可听着他的话，我感觉更加的害怕。保安巡逻怎么会在楼道里？这是一个中年男人带着孩子上了楼，路过我们这层时，保安热情地与他打着招呼：“老吴，接女儿放学呀？”男人憨厚地点了点头。这么小就学这么多，孩子多累呀！不是文化课，学点美术特长。我趁着他们转头说话的功夫，赶紧关上了房门。开门呀！门口的保安敲了敲门，见我始终不开门，这才离开了。听见外面确实没了动静，我直接给物业打去电话，说明了自己的情况，并提到了刚才的保安。物业表示，因为小区住的多数都是独居老人，所以保安会定期在楼道里巡逻。不知道为什么，听了物业的解释，我还是感觉一阵心慌。挂断电话后，我就收到了出差的消息，想了想，出差几天也好，没准不理他，他也就不会再贴纸条了。可没想到，等我回来时，瞬间愣怔在原地。你去哪了？怎么回消息？你什么时候回来？我给你准备了一个惊喜。我望着门上贴满的纸条，感觉不寒而栗。随后我赶忙跑到物业说明了这件事，在我的要求下查看了那一层的监控，可由于是公共监控，只能看到楼梯，没办法直接拍到我家门口。但我还是仔细地看了这几天的监控录像，除了经常出门买菜的孙大妈，经常接孩子放学的老吴，出现过1次2次的快递小哥，另外一个出现最频繁的就是保安。我内心仿佛停跳了一般，难道真的是他？我下意识地向后退了一步，一旁的物业管理员好像看出我十分紧张，便安慰着我：“就是因为你的门上总有纸条，我特意让保安去盯着的。如果不是保安的话，一个每天经过我家门前还能拿到水彩笔的人，只有他了。”我赶忙拨通了报警电话，在帽子叔叔的帮助下抓到了那个变态，果然是楼上的老吴。他不光是贴了纸条，甚至还通过我门口的垃圾窥视着我的生活，这实在太可怕了，很难想象他都知道了什么。我们村里有一个诡异的习俗，每当村里消失一个人，隔天村长就会带来很多肉给大家分。不知道从什么时候开始，大家都迷恋上了这种肉。我承认那些肉的味道很诱人，但是我不敢吃，因为吃过肉的人似乎像是被麻痹了神经，再也不会去吃其他食物了。这天我和往常一样出门觅食，路过村口时，一块长满苔藓的石碑却引起了我的注意。渔村规则： 1. 村子里绝对不会出现肉，如果出现，请一定不要吃。 2. 远离明亮的地方，因为那里是危险的。 3. 村子里经常会有人消失，请不要好奇。 4. 请远离吃肉的村民，他们不希望你知道真相。 5. 请不要随便离开村子。 6. 不要去祠堂，不要去祠堂。渔村规则，这是什么时候出现的石碑？我从没见过，而且村外好像确实和以前有些不一样。远处多了一道亮光，难道这就是规则里明亮的地方？我思考着规则，有些不敢外出。忽然身后传来了脚步声，我转身看去，
原来是隔壁的王叔。我记得他和我一样是不吃肉的。我刚准备跟他打招呼，那道光就直直地冲向了他，一瞬间，他就毫无征兆地在我眼前消失了。我被吓得站在了原地。难道规则是真的？不好了，出事了！咱们村口有道奇怪的光，人一碰到就消失了，太可怕了！我没说谎，村口的石碑上就写着远离那道光，上面还有其他规则，那些规则没准也是真的。可他们好像并不信。我感到十分无助。也许有人会知道村门口的规则。我赶忙起身朝村长家跑去。村里就属村长的年龄最大，可他的样子实在太诡异了。他嘴巴附近有一道深深的伤口，更像是爬在脸上的蜈蚣。我尽量控制住自己颤抖的声音，讲述了一遍今天发生的事。可就在他听到规则时，我注意到他的眼神中闪过一丝阴冷，可紧接着又恢复了正常。这件事儿有必要重视起来，我准备一下，晚点你来祠堂找我。看着村长的样子，我感到十分不安。村口的规则明明写着不要去祠堂，我到底要不要相信村长？正在我纠结的时候，我看到有好多面目狰狞的村民正躲在暗处观察着我，直到被我发现后才悻悻离去。这一切都太奇怪了，但为了真相，我还是怀着忐忑的心向着祠堂走去。路上的村民也越来越多，他们的眼神狂热，仿佛我是一顿美味佳肴一般。我颤抖地站在祠堂门前，突然回想起村里凭空出现的肉。我明白了，让我来这里只是村长的谎言。我不顾一切地转身就逃。忽然我感觉脚下一空，被人绊倒在地。我吃痛地爬了起来，可没想到身后却响起了村长的声音：去把他抓回来！一瞬间，周围的村民像疯了似的扑向我，我急忙起身逃命。眼看自己逃不出去了，我突然注意到了身侧的土缸，一个翻身便爬了进去。明明就在这里，他怎么不见了？别废话，赶紧找！村长说了，最先抓住他的人可以分到更多的肉。我紧紧地捂住嘴巴，不敢发出一丝声响。好像这里没有，去远处看看。听着脚步声逐渐远去，我也松了一口气。原来你在这里呀！放开我！紧接着我就被他们抓到了祠堂，房间里挂着各式各样的道具。把它放着，剩下的人都出去吧。你为什么要抓我？是不是怕大家知道村里的规则？孩子，那个规则就是我写的，可规则并不能让大家填饱肚子。填饱肚子？我愣在了原地。虽然以前很苦，大家都吃不饱，可从来不会像现在这样相互猜忌，更不会为了吃肉而牺牲同伴。所以你现在是要把我变成肉吗？来给大家填饱肚子？记得我年轻的时候就有这种肉，但凡吃过肉的人就再也没回来过。我甚至在石碑上刻下规则来警示大家，直到我的妻子也消失在我的面前，我才下定决心吃下了肉。可我不仅没有找回我的妻子，甚至还留下了这道疤。但从那天起，我就知道定期献祭1-2个人，村子里就能有吃不完的肉。我只恨自己知道的晚，让那些村民白白消失了，却没给村子留下什么。所以你也尝尝吧。我不吃。哎呀，钓鱼果然要多撒点饵料。你撒了那么多，就钓了这么一条小鱼，不浪费吗？其实一点都不浪费。嘘，别出声，楼下有人。
我睡得正熟的时候，男友突然捂住了我的嘴巴。我睁开眼睛，看到的是他在黑暗中恐惧的双眼，他的手紧紧地捂住我，手心很湿，看得出他非常紧张。我看了眼床边的闹钟，现在是凌晨1点半。我们住的是复式公寓，房门是统一的密码锁，楼下大厅有保安24小时守着。但现在男友却告诉我楼下有人，房间的门依然紧闭着，却没有上锁。我看到从房门底下的缝隙里透出来了一丝光亮。我们习惯很好，而且都有一点强迫症，睡前会反复检查楼下的灯是否忘记关了。临睡前我还特意看了一遍，我记得很清楚，灯是我亲自关掉的。而现在楼下有一个人打开了灯，是小偷？不，小偷不会这么堂而皇之的开灯，莫非是入室抢劫犯，或者是连环杀人犯？我脑海里瞬间闪过无数念头。男友压低声音告诉我，他要去锁门，但是这里有一个问题，那就是我们房门的钥匙是插在锁眼上的，要锁门必须要先把门打开，然后拿进钥匙再锁上，这不可避免的会发出一点声音。我紧张的冷汗都冒出来了。当然我在第一时间就报了警，通过短信的方式，警察很快就回复我了，他们已经往这边赶来的，但是需要半个小时。这间公寓是我和男友租来的，我们没有家物业微信，也没有楼下保安的电话。这半小时很可能我男友开了门之后，楼下的人就察觉到了。半小时足够他把我们两个杀死。我拉住了男友的手，满脸都是惊慌。男友也很紧张，他嘴唇都在哆嗦着，但是还是安抚性的拍了拍我的手。我看着男友小心翼翼地往门边走去，他先是趴在门缝下往外看了一眼，然后对我摇了摇头，用口型告诉我现在走廊上没人。我没有松一口气，整个人背都绷得直直的，竖起耳朵听着楼下的一举一动。楼下传来了轻微的响声，那声音听上去很奇怪，就像是用指甲在挠什么的声音。再然后是行李箱拉链被拉开的声音，楼下那人在翻找行李箱。男友开了门，迅速地抽出钥匙，然后关上门锁上。我们俩都长长的松了一口气，但是不可避免的还是发出了一点声音。我只能拼命祈祷楼下那人没有听到，但是很可惜他似乎听到了，因为我们听到了上楼的声音，哒哒哒，脚步声很沉重，应该是个男人。我看了眼时间，离警察到达的时间还有25分钟，而我们在这里没有任何朋友和认识的邻居可以帮忙。男友为了以防万一，让我藏在了床底下。我拿着手机，浑身发抖地钻了进去。此时离警察到达的时间还有20分钟，而我们都清晰地听到那个脚步声戛然而止，仿佛停在了门口。我的心都提到嗓子眼里了，额头冷汗不断地流下。这时门口响起了一个令我意想不到的声音，出出。听到这个声音，我的心情就像坐过山车一样，从精神紧绷一下子松懈了下来。这声音我非常熟悉，是我的最好的男性朋友蒋杰的声音。他是一名交警，蒋杰作为我的朋友，和我以及男友都认识。之前我家猫还没送人的时候，蒋杰经常在我们出差的时候帮我们喂猫，因此他也知道我们家的密码。虽然不知道蒋杰为什么会选择在这个时间不打招呼的过来，但我紧提着的心终于落了下来。我正准备从床底下钻出来的时候，就听到蒋杰语气十分凝重地说道：“出出，云泽在房间里吗？”云泽是我男友的名字。我刚要开口回答，一只手突然伸了过来，捂住了我的嘴巴。是云泽。此时他的表情十分的异样，对我摇了摇头。我听到蒋杰继续说道：“出出，接下来我说的话你一定要听好了。如果云泽回来，你一定不要让他进来，马上报警。”我愣住了，下意识地问道：“为什么？”蒋杰沉重地说道：“刚刚北城路发生了一起交通逃逸案，受害人是一个60岁的老人，肇事者不小心撞伤他之后，非常恶劣地碾压了3次，造成老人死亡。我刚刚看了监控，肇事者是云泽。云泽骑车逃跑了，我猜想他也许回家了。”我整个身子都冰冷了下来，我抬头难以置信地看着云泽，这个向来非常温和的男人。他是温和的陆律师，是路上碰到生命垂危的流浪汉都亲自给他做人工呼吸的男人。我怎么都不相信云泽会肇事逃逸，还会如此残忍地活活将一个60岁老人碾压致死。可是蒋杰也没必要骗我，他是我最好的朋友，我们是从小一起长大的青梅竹马。在认识云泽之前，我有困难的时候，是蒋杰第一时间出现在我身边。我呼吸急促地看着云泽，眼神迫切地向他求证。云泽叹了口气，伸手想摸我的脑袋，却被我躲开了。他沉默着在手机上打下一段话：“出出，你相信我，杀害老人的不是我，是蒋杰。当时我看到了蒋杰的车牌，我没有选择报警，是想要给他一个机会。现在想来，蒋杰当时便发现了我，他是过来杀人灭口的。”这段话让我再次迷惑了起来，一时间我不知道该相信云泽还是蒋杰，但心理上我还是倾向于相信云泽。我冷静下来，想起了之前听到的行李箱被拉开的声音。经常出差的我，习惯性的在行李箱里放着一把水果刀，用来削水果。这个习惯，蒋杰和云泽都一清二楚。为什么蒋杰要拿一把刀上来？难道真的如云泽所说，蒋杰是过来杀人灭口的？越是脑补，我越是感觉害怕，因为我确定那个高跟鞋的声音就是从墙上传来的。我是前段时间搬过来的，搬家的当天隔壁就爆发了激烈的争吵，可没一会儿就戛然而止。也就是从那天起，这诡异的声音就响个没完。更重要的是，它每天都会在凌晨1点10分准时响起，就连今天也是一样的。我吓得一夜都没睡。到了早上，我拖着疲惫的身体去上班，刚开门我就遇到了隔壁的邻居。
他特别高，甚至比有些男孩子还高一些。今天他和往常一样，把自己又遮得严严实实，口罩、墨镜、帽子一个不差，苍白的皮肤毫无血色。想了想，我好像确实从没有看过他到底长什么样。在下楼的时候，我突然发现他在穿着高跟鞋走路的时候特别别扭。难道晚上他是在家里练习走路？我赶紧摇了摇头，哪有正常人会在墙上练习走路？可不知道为什么越是去想，越是感觉他身上有着一种说不出来的怪异。我心里有些不安，便急急忙忙地跑下了楼。一路上我克制着自己不去想，可那女人怪异的模样一直在我脑海里不停地出现，搅得我心神不宁。于是我便请了假回家。一回家，我立马就把发生的事情告诉了闺蜜。闺蜜看了消息后便安慰我，别自己吓唬自己，我看他这么怪异就是他干的，要是晚上再有声音你就录个视频，到时候找他也好说。看着闺蜜发来的消息，我稍微安心了一些。算了，不想了，赶紧趁机会好好补个觉。到了晚上，我准时起床，直接打开了手机录像，静静地等待着隔壁的异响。时间很快就来到了凌晨1点，我打足精神，紧紧地盯着墙面。1点10分，咔嗒咔嗒，那敲墙的声音又响了起来，但不知道为什么那声音比之前小了许多。到了1点11分就戛然而止。那个女人就是故意的。我赶忙把视频发给了闺蜜，被我抓到现行了，我现在就去找她理论。可闺蜜的消息却让我陷入了沉思。她每天都这个时候敲吗？敲1分钟是什么意思？对呀，闺蜜这么一说确实有些奇怪，敲1分钟是什么意思？我反复的翻看着视频，实在想不明白。1分钟？我回想着前几天自己被吵醒的时候，好像都是1点10分，1点10分。110？难道她是在向我求救？可我明明白天才见过她，但总感觉哪里怪怪的。对了，勾结！她一个女生怎么会有勾结？她是一个男人假扮的。一想到这里，我赶紧拨打了报警电话。最终隔壁的女孩得救了。原来在我搬来的那天，她就被男人关在了家里。幸好我读懂了她的意思，让她成功被解救。